那个侨委会，人家还准备把你并入外交部啊？你怎么看？是，报告委员啊。侨委会的存在是基于宪法的规定，它有它的历史因素，还有它的事实的需要。因此，侨委会成立85年来，一直都是单独存在，并没有与外交部合并。所以你们反对被并了，就对了。要不要学他们呢？刚刚讲的叫做外交及侨委事务部，这个不错，这 idea 也不错。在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是跟委员报告，少几个官而已啊。在你也反对公职人员的方面，并没有你赞成的是反对了。我个人认为是维持现状呢，是对于我们的历史、对我们的现实的需要。两位，请回吧。